各位听众朋友大家好，欢迎来听台湾人台湾事，我是现爱妈妈。一平山不知台花，世外匆匆流转，一条溪弯弯弯弯穿老店前入海。今日甲后个月台语册内的地景这个单元，拢要来介绍陈雷老师的《乡书补记》。这本册是陈雷老师伊为1998年写到2004年，伊先写《唐书补记》，才去写《西书补记》。《唐书补记》头起先是一篇短篇小说，刊伫台文通信，后来才去改做长篇。迄篇是即阵乡书补记内底册的一部分。2004年，规本小说开始刊伫美国发行的《公论报》，也嘛刊伫台湾通信内底。到2008年，才真正变做一本册来出版。这本册写的是1786年林松文事件了到1997年左右。这200多年来，台湾真侪家族、真侪台人的故事。伊册皮特别有写讲，这是第一本台语的历史长篇小说。乡书补记嘛是第一本以平埔族做主体，为西拉雅人的角度来叙述台湾200年来的历史。规本小说讲8个西拉雅家族。因生互清国过来的日本，刷落来中国的国民党殖民的经过，受到政治甲文化的压迫，因安怎失去家己的土地、家己的族群甲文化。这8个家族因原本是住伫嘉义、客家、将军遐的小人社的人，因受到迫害，就为生活米仔骹遐沿詹文溪。有人往东，有人往西两边来搬徙，所以才分做西史甲东史补记。这本册会叫做乡书补记，是因为内面写的是历史课本，也是地方乡志、镇志无写到的历史记事。我今日先讲西史补记，伊话头就讲客家的客家讲黄庆武这个人。黄庆武是西拉雅人古卡甲阿美基的囡仔，后来因老爸有一个汉名，所以伊家己嘛为蘑菇义勇换叫做黄庆武。伊自细汉就甲因老爸学做生理，伊嘛去学汉字、学罗马字。有一摆伫路人因为甲八卦会斗相共，所以怎入去鸦片行去做事。后来，佫入去官厅食头路。伊咧顾家的时阵，为李天上遐知影有大珠宝的所在，伊为遐家己摕一寡钱出来做生理。结果伊去客堂趁着钱，客家的甘蔗足济，伊的甘蔗铺的糖嘛卖了正好。拄着英国人伫广东甲中国人咧相战的时阵，伊佫甲遮卖出去的糖拢总囤起来。战争结束的时阵，伊靠卖糖趁真侪钱，嘛学足侪地。结果算命的讲，伊若要有钱，就无囡仔，所以本来有8个囡仔，煞一个一个过身，干那剩一个。
后来伊家己破病的时阵，因某搁去问因老母，才知影着搁转去拜西拉雅的阿立祖，互伊通好起来。伊的囡仔嘛后来才知影因是病部族人。黄庆瑜是西书宝记内底一个真重要的主角，毋过这敢若是内面的一个故事。这部小说讲的毋若是黄甲，也搁有足侪人物伫这200冬内是安怎受到殖民的打压，失去家己的语言、信仰、文化，后来搁安怎发现家己是平埔族人的故事。过去写台湾平埔族的文章毋是无，上早若毋是外国人，就是中国人，因咧描述因伫台湾看到的原住民。1970年代、1980年代的时阵，台湾的本土运动甲原住民运动，互一寡作家嘛发现家己有平埔族的系统，所以因咧思考台湾人是啥，台湾人的认同的时阵，嘛开始写西拉雅的故事，特别是伫台语文学内底真济。毋过单为这本《乡书宝记》是第一本为平埔族人的角度来看台湾的发展，是以西拉雅人做中心，毋是为汉人的角度来看台湾历史。因为这部小说较长，我几若个月前就开始读，拄开始咧看的时阵，我真正是啥拢无。主要是一章读了，搁并后一章的时阵，发现讲塔搁出现新的人，新的故事搁开始啊！这甲真正的故事是啥物牵连？我是拢想无。册内底有足侪人名的，我家己无去算。陈嘉怡老师的硕士论文，伊写讲，这本册内底有超过150个角色。无怪册的上头前几页有特别搁画讲，这个家族内底是啥，甲人物因互相是啥物关系。我读头几章的时阵，互我印象较深的是，拄着相拍、相台的所在，拢写甲足趣味的，真好看。毋过我为着要甲内底写的故事会当斗起来，故不二中。逐章内底人物甲重点都写落来。若有听友读过这本册，甲我有相共的想法。我要甲因讲的是，若继续读到第4章开始，就是黄庆瑜出世了，所有的线索就较清楚啊。头前讲遐的人物会搁出现，因的关系会变较清楚，遐所有的故事就斗会起来啊。我看较捌了。若感觉足好看诶，嘛较了解是安怎这部小说是一部台语文学诶经典。陈雷老师甲200冬来伫这片土地顶头发生诶历史事件，拢写伫这个故事内底。伫西书宝记有写清国时代北洋头抗租诶事件，日本人来了伫遐发生诶造反啊反。国民党统治的时阵，暗杀蒋经国的事件，也有后来发生的美丽岛事件。伫东书宝记内面写的是内里社大屠杀、白色恐怖时阵的总统案甲乌名单，这拢是台湾人对抗殖民政府的历史事件。陈雷老师伊毋若就爱先知影这个历史。要甲所有的事件拢写做伙伫同一个故事内，就足无简单啊！册内阁有真详细去写英国的文化风俗，特别嘛有去写着西拉雅文化甲信仰，像会写着讲解，嘛有人甲号做3片壁因拜的阿立祖，是讲阿立祖无上是用滴水的干仔、红仔来代表。即阵公界也阁看会到，只是无济啊。小说内底，黄庆瑜伊破病了，为着要感谢阿立祖，就甲公界改起用砖仔起的寺庙，内面嘛放佛祖的神像，顺续嘛有拜阿立祖。即款拜阿立祖甲别个神明的合单，即马嘛是阁有。西拉雅信仰
以即个汉化的过程，互遮的讲解当然是愈来愈少。小说除了写连续3个外来政权是安怎打压遮的西拉雅人，嘛写着台湾经济发展的过程，写着汤铺、甘蔗鋪，甚至有写出伫无共时代遮的甘蔗鋪伊是安怎演变的，也嘛写中国甲英国为着将领咧小战的时阵，这战争对台湾的经济有啥物影响？陈雷老师伊嘛捌讲过，伊是去图书馆看古早的地图，了解遐个所在的地名因过是安怎讲。小说内底也出现西拉雅语，也阁有是小人写的爱丁是到里亚卡顺即条乌溪，一阵人往西，另外一阵人往东走。乌伫西拉雅语意思是倒转去。迄条溪号做倒转去，倒转去会使代表地理上物理空间细一点，嘛会使代表是返去厝找到归属、找到家己的意思。真侪作家拢捌讲过，因写小说是为着要甲台湾的历史写出来，互更较侪人知影。若是历史变做故事，安尼就有较侪人对历史人物甲真正发生的代志会较了解。小说是会使甲一寡历史经脉变做是有血有肉、有声有影的人甲故事。像咱知影过去有番仔客，嘛知影汉人霸占原住民的土地，毋过番仔客安怎拍因的土地，安怎去互人霸占去即个过程，也是西拉雅人安怎受到打压。这本小说都有真详细的经过，像讲会写着女性和汉人强起发生冲突，嘛有写着汉人挖靠外来政权来对付原住民，也阁有真侪这个过程内底发生的代志。小说互这个历史变做是外条的人因发生的代志。也是讲西拉雅人后来安怎会抓准家己本地就是汉人，就像黄庆瑜伊的后代嘛叫是家己是为中国移民来的人，这款认同佮安怎产生的？看这本册就会较了解。咱若是去看这部小说，就会当对台湾的了解佮较深，看待台湾历史的角度会改变，会变较开阔。白部族是保护社会，甲汉人的白系社会是无相共的。这部小说嘛用女性来呈现台湾本来的性别文化，内底嘛是遮个女性的故事，互我感觉真好看。上早出现的是包心，因老爸做爱丁，领无钱，伊怎去替因老爸讨钱？这个爱长要使人伊。结果包心就甲爱长杀死啊！这嘛是小人写这阵人安怎要走去别位的一个因端。包心毋那勇敢，伊是一个身体足勇健的女性。小说内底有写伊足侪神奇的事件，包括伊伫北头洋抗阻事件的时，是带人去相战的勇士，而且包心足巧的。伊去学读汉字，嘛学会晓读罗马字写的西拉雅文。伊嘛是后来佮教黄庆瑜认捌汉字甲读罗马字的人。册内也有写着足侪互人尊敬的女性。阿水马木提拉是黄家的查某祖，因兜的土地互汉人霸占去了，伊怎袂去汉人遐做查某干啊？结果互人强去，15岁有身，伊为着要保护腹肚底的囡仔，就逃走。伊伫路林、荒郊野外拢总无人的所在，家己生囝，生了佮用长草甲婴仔绑好，安尼咧继续行，继续走，一直到伊拄着因翁家。也佮有一位嘛，互我印象足深的是春夏。春夏出现的时代已经是战后啊，
伫1960年代的时阵，因翁伫楼骹，互2个便衣警察举枪弹死。因翁要死进前，喊一声春啊，伊伫楼顶有听到5岁囡仔抱咧怎为窗仔跳出去。结果来一阵加勒风，因母仔囝怎飞起来，无摔死。后来的传说就是春仔会当伫天顶飞。单雷用平埔族甲汉人无相共的性别文化甲女性的角色，来展现本地台湾人是无相共的。伫册内女性是请用囡仔、保护囡仔，嘛是传承语言甲文化的主角。有关这部分，郑雅怡老师的硕士论文，单雷作品的气势面精神，以乡属保记做中心。这本论文内面有真好的分析，大家会使去找来看卖。也有一项较重要的，是这礼拜六台文博览会有举办一场线顶讲座，单雷甲1990年代的海外台语文运动起故，内底有单雷、郑良光、张秀婉、苏正贤老师。就伫拜六7月26暗时10点，要参加，请去线顶找台文博览会就有活动的链仔。后个月台语册内地景这个单元，我会继续来讲东蜀保记甲小说的地理地景。去年单雷台语文学读册会甲陈文迪先生，因有实际去册内底写的地点行踏，所以我后边会介绍。这期的电子报已经寄出去啊，请若有订的人注意去找出来。若也未订的人，伫这个节目的文字小格有订阅的链仔。感谢大家今日收听，我是hen爱妈妈，大家再会。